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提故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米妮妈。天色已晚，做什么活动？我们要做露营活动。我们第一次夜冲，初体验哦。这次是很临时决定，就随便吃一吃鳗鱼饭呢，超赞的。你快吃完了，你很饿哦。现在的时间是快晚上的7点钟。那刚刚营主有打电话来，他人不在营位，然后去就叫我们随便选，想哪里就可以哪里。可是我看天气预报应该会下雨，没关系。那种氛围，那种地方，天气冷，下雨都不怕，反而景色更美。啊，对。好吧，那我们就出发吧。离露营区越来越近哦。现在下雨，我看就要打10仗了。我们在半路中看到良心菜。对，就是要自己投币式的，然后这个是自产自销的。有火锅嘛？对。我们要加什么？这个好像是没有撒农药的，你看，感觉这个好像也不错。对啊，这个菜太粗了。这个还不赖。这个可以。对。这个才20块，可以。我第一次看到人家路边是这种投币式的。以前有看过啦，但是这个时间还有开耶，厉害。对，而且你看它菜其实是很新鲜的哦，这个应该才刚掉的，因为价格还很新。好，那要记得拿菜要投钱哦。人家有录影中，你不投钱就告你。好 ，Go， 继续前往露营区。走。哦，宝贝们，我们剩下500公尺就到了。这个没有路灯，好恐怖哎，看不到路呢。暗蒙蒙的，哇哦！第一次夜冲搞得这么刺激，干嘛？对呀，好暗好暗，哇塞，很像在探险。重点营主还不在，我们自己搞。但是有一个好消息，就是没下雨。现在的温度16度，也蛮合适的。这边就不会那么暗。这里有一盏路灯啊，看到他们的门口了。该不会还要自己开门吧？因为老板不在。他有上锁哎，我看一下。刚刚打电话给营主，这边锁起来，他说再往上面走。他说灯都打开了。哦呦，好恐怖呢！哦，这里。这个低底盘的应该会可掉哦。这个是石头，我以为是那个围栏呢。对啊，你跟我看的一样哎，这是石头。哎呦，吓死人了！米妮妈，我们到了，车子停在哪边？大石头旁边。哇，这个石头有多大？这么大。巨大。进来的时候真的是没有注意，是帆布啊什么的。如果这一下子没看清楚的话，就撞到。会给它 A 下去了。对啊，车子只能停这里。我们要稍微搬装备到那边。现在的时间是大概10点嘛，哈。他们搭好的时间是几点？对啊，我们把帐篷搭好了。哇，我们这个客厅帐怎么样？还满意吗，米妮妈？还可以。我也觉得很满意。撑起来的感觉很像那个天幕哈。现在的时间已经快12点了。看到我们桌上，我们准备来吃什么？宵夜。我们已经煮滚了肉卤，接着我们就要把这个大龙虾放进去煮了。羊肉卤加龙虾，大家有看过吗？慢慢熬它。这一只是澳洲龙虾。好啦，你看青菜加下去之后，哇！龙虾加上羊肉卤，你有看过吗？鲜，没看过，但是我知道鲜。来龙虾先把它捞出来。这宵夜吃这个会不会太奢侈了？很邪恶，对不对？来，扒开。太烫了。哇哦，这个天气就适合喝热汤。我先捞一点，先喝一下汤头。其实这种羊肉不贵哈。不贵。很鲜，赞，好吃。
第一次夜冲就搞这么邪恶的宵夜。哦，这样说不出来的满足感。就是尽情的享受就对了。好了，米妮妈，我们吃完了羊肉炉，接着重头戏来了。我们第一次吃这么大只的龙虾哈。对呀。我看你也不知道怎么扒。哇！哇塞！我看都流口水。出力出力！哇！哎，好漂亮哦，厉害厉害！哇！建议你先大口咬。哦。嗯。第一口咬起来就是脆的。嗯。然后再慢慢咬，慢慢咬，它这个甜度整个释放，然后它这个肉质是 Q 的。嗯。哇，这个如果再沾一点酱料。我跟你讲，不要沾酱料，其实这样就很好吃，很甜。真的吗？这很甜啊。很清甜。就是更大口。哦。会大口。没办法，这个肉质也很饱满。给大家嘴馋一下。这种宵夜，真是太棒了。好贵哦。再配上我的啤酒。饮酒请勿过量。对。喝酒不开车，开车不喝酒。敬大家。宵夜快乐。啊，有什么味道？开心开心。开心的味道。对，开心的味道。好了，那等一下我们吃饱了就要洗洗睡了。大家晚安。晚安。大家早安。早安。一大早就有人在想说吃早餐，吃早餐。不是我要。因为我们昨天都没有带食材。对呀。我就想说，因为这边附近有很多吃的，所以就不带了。对啊。我们昨天一整个晚上都是听这个瀑布声睡觉的，今天就纯粹外食。对，然后待会再买一些进来，多轻松，多自在的一个露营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再不走，他要饿死了。对。走吧，出发 ，Go！ 昨天有看到这个小乌来天空步道，其实我们露营区就在小乌来里面。那我们既然来到这里，我们也去走一下吧。虽然现在只有20度，但是这个风吹起来蛮凉的。我觉得是不冷。哦，以前天空步道是要钱的嘞，全票还50块。那边是往哪边下去？不知道。看我就最漂亮了嘛，对不对？天空步道，指标还蛮清楚的。只不过怎么一直往下呢？这边还蛮好看的呀。很美哦。远远的观望。感觉好像不止400公尺。好，我们有走到天空步道就好。带大家看一下天空步道是怎样的。对啊，不过风景也蛮漂亮的啦。有空的时候再来去逛。可以慢慢欣赏一下这个山明水秀。对啊，等一下我们要回营区，因为彭妹已经等不及了。在这个10几度的天气下，竟然要去游泳。等一下我们拭目以待。这种天气你敢游吗？我不敢。对呀，那个水肯定很冰的。没办法，我们家的宝贝领太厉害了。挖走。只怕你不要给它下水，不会怕冷的。走吧。等一下，寒冷的不是女儿，是你。哎呦我的妈！对啊，我要陪她玩。对。好，走 ，Go Go。我们的营区快到了。你看，昨天就是从这里很小的路，小路弯弯。对。然后昨天晚上这边还有停一台挖土机，所以我会觉得说啊，这个是可以进去吗？然后又没有路灯，昨天超暗的。对啊，所以会担心，会害怕。现在是白天嘛，给大家看一下是现在的路况，其实没那么恐怖了。
那沿路都有标示啊，所以很清楚。旁边这里就有一个河谷，好，前面这个门进去就是我们的露营地啦。然后我们在上面，所以要往上走。你看很惊险哦，旁边就是石头哦。对啊，好可怕！技术比较不好，真的会蹦一声啊。妹妹，确定要玩？好吧。哇，这水好冰哦。你没感觉？等一下你就知道有感觉。好，走。鼓起勇气了没有？来啊，我要见证你历史的一刻。我也下去了。关进我的帽子。被攻击了。我攻击别人，我袖子还湿了。哎，你抓到蝌蚪。蝌蚪长大要变什么？青蛙。哦，棒棒的，妹妹，你没有勇气对不对？你不是要玩水吗？实在是太冰了啦。对，很冰。哎呀，再抓一下，我们要上去了哈。哎，没想到吧？我们什么东西都没带，晚餐竟然这么丰富。对啊。第一次玩火，我也不知道怎么组装。你也是新买的？对啊，这是新的啊。因为那天我有叫店员煮给我看的，我说大概是这样而已吧。看你表演，我们想看你的表演。先不要啊，我是新手哦。再往后一点点，以免它等一下那个恐怖发生。我们那一只铁船是重新买过，之前旧的被我打坏了。坏了。我们也是啊，之前去哪里？纳罗。小弟你要用什么？大龙山。烤虾子。那个。我还有朋友拿他们用的比较坚硬的来听，大约这么长，也只能听下去2/3。敲了1个小时才敲6只银钉。哎，太难敲了。对。我想怎么方向都知道不会再下钉。对。他敲到有人那个也银钉断了啦，也有铁锤断的啦，我自己也断了1只啦。哇，第一次焚火很有成就感，你看，哎呀，你那火快到了。应该是这个，这个里面好像有一点油脂。尿重。哇，这个太大会不会担心？也不会，还好。掉进去。嗯。掉进去。掉进去。其实看火会有一种魅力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你怕它烧过头，你会很专注的一直看着它。哇！掉进去。哎，这种木头可以哎。没有蚊子了。没有烟了。对。哎，对呀。这个比蚊香还有用哦。唱歌，唱歌来，快点！萤火晚会。少少，自己有时候也没办法，算了，就这样。人家店家也是要赚钱，不然他怎么生存？对啊。烤虾。也是捡那个水，就地取材。哎，袂歹哦，试看卖哦。
小朋友吃虾子哦。虾子。好了，我们晚餐也吃饱了，跟朋友聊天了好久，很开心哦。今天他们大老远来这边找我们，对，真的。好啦，那我们东西也收完了，充实的第2天，对，就这么结束了，很快耶。对啊，明天早上就要收账了。好啦，那今天就到这里咯，大家晚安。晚安，大家早安。今天是我们第3天，等一下就要收账了。现在我来为大家介绍这个营区——熊老大露营区，在桃园复兴乡。它是一个有森林感的营地，然后它旁边有一个河流，听着潺潺的水声，虫鸣鸟叫。这2天都没有下雨，是非常不错的。营区里面的一草一木都是由营主自己种长大的哦，依山傍水，有如世外桃源。它的营位全部都是碎石区，然后你的定位呢，你只要打电话给营主，也不需要付定金。虽然它的营区有分为 A、B 区，还有一个小营地，它这里最多包场只有15帐。然后平常就只有收10帐，这里的营地费只有收800块，相当的便宜。前面这里就是熊老大的主营地的门口，那从这边进来，这边还有电动车的充电站，非常的贴心，而且是免费的哦，直接插就可以了。进来就会看到厕所，一个坐式的，一个蹲式的，这边也是厕所，然后这里有一个小便斗，然后有3间卫浴，应该也是跟我们楼上差不多。哦，不错哦。这边有一个大冰箱。这边是营主自己搭的大天幕，如果懒得搭帐的，可以选这一个地方。大家觉得这个营区怎么样啊？好啦，营区的介绍就到这边结束啦。等一下我们要回去收拾装备啦。老婆小孩负责收里面，我等一下负责收外面，分工合作。加油加油！好，米妮妈，我们全部都收完了，哇，也上车了。你看搬装备到那边，其实也不是很远的哈。对啦，就一小段路而已。米妮妈，我们第一次夜冲，感觉时间过得好慢，感觉多一个夜冲，其实我在想多一个晚上好像也没有多多少啊。对，就是可以睡到饱，然后再起来啦，不用像我们来的时候还要赶着搭帐。对啊，还有多余的时间跑到别的地方去逛一下。对对对对。好，那你觉得熊老大这个营区让你的感觉怎么样？我觉得环境很棒，然后还可以听到溪水的声音，那个叫做白噪音。厕所啊、卫浴，我都觉得还蛮干净的。对，然后主要是说，它这边都是类似森林系啊，树木不是很大，对，但是它就是有树荫挡住。这1-2天在这个2帐包区这个营位，我觉得很舒服，好像是自己的空间这样子。这个营区你会推荐大家来吗？我会很推荐这唯一的缺点就是它是在山谷里面的，你看不到很大的景，但是往上看
天空也是很蓝的。对，也是蛮漂亮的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熊老大露营就到这边结束啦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请订阅、分享、开铃铛。我们下一支影片见喽，拜拜。拜拜，下次露营见。拜拜。